面的你发消息郑全全，你说的郑全全是啥陈言？你说的郑全全是让我郑全全吗？哎，那个地方，对你这样子一个地位啊，欢迎国父打野，网络不咋地。真棒！你们那个地方什么时候可以把网络加强一点，就好了。哎，好想对你说话，让路。下次再去你得带个平板，带个平板干嘛？带个平板干嘛？欢迎归来人士少年。凌晨两点以后，网络更不可以，更差吗？网络差劲。凌晨两点以后网络，因为凌晨两点以后，人家都睡觉了，就是一些夜猫子。应该也没有多少。你带个平板去把那个电视，应该可以下载。你下载好了，等你有空的时候，你可以在那边看，比较好。大多数的都睡了，只有一些夜猫子还在。声音咋不说话了，声音？你在吃冰雪糕嘛，对吧？冰棍儿。哇，我好久没有吃过那个了，我不太敢吃，我怕吃了冰的要着，我不太敢吃冰的。大宝，你们那边应该有雪糕吧？前段时间出了雪糕刺客，我都没敢买，你知道吗？明明包装那么普通，那个雪糕好贵哦。我买的最贵的一个雪糕，以前买的最贵的一个雪糕，应该。我猜那就是没有了，不是吧？有哦，应该。简单的应该有吧，就是可能没有那么多，但是简单应该有。理论上，那他本来应该叫啥？